下一个要讲的是风，风，风这里哈、哦，我们国中只教青石，没有教你的什么青石，没有分啊。风吹起来，把东西吹走，扬石，吹起了沙子去摸啊摸啊摸啊，叫做磨石。我们不分，反正通通都叫做风的侵蚀，风的侵蚀。那风这样一吹过来的时候，风比较大，就吹的颗粒就比较大颗；风比较小，吹的颗粒就比较小颗。而且风速只要差一点，它的颗粒就会差很多。所以一阵风吹过来，哦，原来的大颗就被吹走了。往前吹，准备以后速度变慢，大颗就掉下来。再变更慢，中颗就掉下来；更慢，小颗就掉下来。大小就分开了，这叫淘选作用。好，所以刚刚要你背淘选作用最好的是谁？风，它最好的是风。所以风的淘选最好，因为风速稍微不一样，能够带来的颗粒大小就会不一样，不一样。OK， 风有侵蚀。啊，风磨石，这个是东北角灵山鼻富贵角一带出现的特别的石头，它有一个面被磨得好光滑，叫做风磨石、风棱石。如果磨出两个面，叫二棱石；磨出三面，叫做三棱石。这个可以考三题，三题地科都有教，但有一题地科还没有教。两题地科教过，第一题，这个是东北角大屯火山区的石头，所以什么岩？我要你背的安山岩很好。第二题，它是谁造成的？风的侵蚀。第三题，地理有教，地科未来会教。假如这个石头不会动，被磨的有一面好滑好滑好滑，请问你这一面朝哪一方？东北方。为什么？东北季风非常好，所以这个可以考三题。OK， 可以考三题。安山岩，风的侵蚀，面向东北方。OK， 下一个就是我爱问的问题，请问你，塔克拉玛干跟戈壁有什么不一样？答案一，一个是叉叉地形，一个是圈圈地形。答案二，一个是叉叉漠，一个是圈圈漠。地理教过，塔克拉玛干跟戈壁有何不同？九号，起立。塔克拉玛干跟戈壁有何不同？答案一。一个是叉叉地形，一个是圈圈地形。答案二，一个是叉叉漠，一个是圈圈漠。不会哦，你说，地下是后面，地下是谁？起。答案。哎呀，不会哦，你对不起地理老师啊！啊，坐下。戈壁叫做砾漠，小想起来吗？戈壁叫砾漠。塔克拉玛干叫做沙漠，戈壁是风蚀地形，塔克拉玛干是风积地形。就这句，蒙古高原只见实力是风的侵蚀。什么叫砾漠？什么叫砾漠？上面都是一些大大小小的石头，对不对？那求你沙子去哪里？被吹走了，好棒哦！风吹走叫做什么？侵蚀啊，吹走它们，对地叫做侵蚀啊。所以蒙古高原只见实力，戈壁砾漠是风蚀地形，风的侵蚀地形嘛。OK， 好，来，请问，想想中国大陆地图，外蒙古，风吹过来，向右下角吹过来，那里中国大陆什么地形？举例，松辽平原，啊，那是什么地形？那是什么地形？蒙古吹到右下角，那里什么地形？二六，二十六号，
那啥利息？啊？也不会，完蛋了，地理学的有够烂啊！坐下吧，黄土高原，吹到黄土高原沉积。那你们还有记得窑洞吗？啊，还好，还记得窑洞。所以黄土高原是崩了什么地形？沉积。沙漠的沙丘干等塔克拉玛干啊，沙漠啊，什么地形？沉积嘛，崩的沉积地形。OK， 所以蒙古高原只见实力是崩的侵蚀，黄土高原跟沙漠沙丘是崩的沉积，崩的沉积。还有一个应该还有影片，可是我没有影片，所以只有一个很无聊的照片。恒春风吹沙，恒春风吹沙，这要有影片呢、啊，因为它是动的，它是会动的，没有动啊，就实在不知道它在讲什么。那个是什么东西啊？风吹沙是什么意思？沙子还在这里，然后会被搬家，搬到这边来，沙子会动，会搬家，飞起来叫做搬运，放下来叫做沉积，所以风吹沙是风的搬运跟沉积。不知道搬了搬运沉积，我这个要有影片才看得出来了。这个我没有影片，所以说只有一个很无聊的照片，你就看到一些沙在摆，那不知道摆个什么意思，不知道干嘛。OK， 所以它是风吹沙，恒春的一个特殊的景观。风吹沙，沙子会搬家，会移动，会从甲处搬到乙处，这叫做风的搬运跟沉积，风的搬运沉积。然后交错层。流水也有交错层，高中的时候流水的交错层比较重要。我现在只是要告诉你，因为风的头选很好，所以它基本上不会有大颗的在底下，小颗的在上面，那种立即层里。但是呢，会因为风向不同，左边吹一吹，右边吹，然后形成一个交错层。所以风有交错层，流水也有交错层。高中的时候流水的交错层是重点，它你判断那个当初的水流的方向什么之类的，那个是以后的事，我们国中没有这回事啊。所以风有交错层，流水有交错层，因为它基本上没有什么大颗在底下，小颗在上面，因为它桃选最好，所以颗粒又大，而差不多差不多，所以这交错层。所以以上是有关于风的侵蚀跟沉积的状况，了解一下，了解一下风磨石，了解一下戈壁，知道一下黄土高原跟沙丘啊，知道一下风吹沙就可以了 ，OK 吗 ？OK， 很好。